是刚刚营业的时候涨在112年了。4月18号，台北站，台北站9点整，收牌照是15次。吉隆坡镇江三项平农 PP 机场，在台北站关闭三门市里，拜拜。对面月台是2008次。下站板桥。板桥。板桥。下一站，平桥。刚对面是2084彰化发车，将海线港机用的900行全开车，迎接收一下长龙的900行。9点01分，10月18号，台北站是15次，台北站是15次。